最近天气渐渐凉了，早晚出门已经能感觉到一丝秋意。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朋友圈和各个歌迷群里关于周深2026年鸟巢演唱会的讨论又热闹了起来。时间过得真快啊，一转眼，距离2024年他在鸟巢的那2场震撼演出已经过去快2年了。而这一次，他带着深深的巡演回来，而且一出手就是鸟巢3连开。刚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心里是有一点恍惚的。鸟巢啊，那可是多少歌手梦寐以求的终极舞台。2024年他能在那里连开2场，已经让很多人觉得不可思议了。现在直接升级到3天，这到底是一种怎样的底气？今天咱们就不聊那些干巴巴的通稿和数据了，就像老朋友坐在一起喝杯咖啡，随便聊聊这次周深的鸟巢3连开到底会在哪些地方让我们感到不一样，又会带来怎样的惊喜。先说说最直观的，也就是舞台和视听体验吧。如果你去过2024年的 9.29 赫兹巡演，肯定对那个机甲风和穹顶流星装置印象深刻。当时的现场感已经可以说是顶级了，很多人看完之后都在说，这简直是把演唱会做成了科幻大片。但你想想，周深和他的团队怎么可能在原地踏步呢？2026年的深深的巡演，在舞美上直接把自己逼到了顶配的死角。听说这次会引入一块78米的裸眼 3D 可变形巨幕。78米是什么概念？那几乎涵盖了整个鸟巢的核心视觉区，而且它不是平面的，是可变形、有纵深的。你可以想象一下，当灯光暗下，剧幕亮起，那些画面仿佛要冲破屏幕，直接扑到你脸上，那种巨物感和沉浸感，绝对会让人在第一秒就屏住呼吸。更绝的是，这次不仅有屏幕，还有实体的生命，环绕全场的花车，加上大型仿生兽表演装置群。犀牛、大象、飞鸟，这些机械生命体会从屏幕里走出来，在场馆里游走。当一头巨大的机械大象伴随着沉重的金属质感从你眼前走过时，那种视觉和听觉的双重冲击，已经不是简单的看演唱会了，更像是在经历一场巨大的、超现实的沉浸式艺术展。周深一直是个在审美上很有追求的人，他想要的从来都不只是让你听歌，而是要把你拉进他构建的那个奇妙的世界里。再聊聊音响。对于周深的演唱会来说，音响就是灵魂。这次依然是奥运级音响师金绍刚老师操刀，有他在，大家心里其实就踏实了一半。但配置上又往上拔了一大截。内场主扩声用的是 D 与 BSL 系列的旗舰产品，全场部署了超过160组音箱单元。可能有些朋友对数字不敏感，这么说吧，单只音箱的峰值功率达到了 3200W， 低频能下潜到33 Hz。33 Hz 的低频是什么感觉呢？它不是那种震得你耳朵疼的轰隆声，而是一种温柔的、有质感的包裹。当周深唱那些情感浓烈的歌时，你会感觉到低频像水一样漫过你的脚踝，顺着身体往上走，连心脏都会跟着微微共振。而且，通过 Array Processing 这种高级声场优化技术，整个鸟巢的声音覆盖会变得极其均匀。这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无论你是花重金买了内场前排，还是坐在最顶层的山顶看台，你听到的声音质感，那种他就在你耳边唱歌的临耳感，几乎是一致的。周深那种极其细腻的弱声处理，还有极具穿透力的高音，在这样的音响系统下，会被还原的淋漓尽致。说完了硬件，咱们再来聊聊软件，也就是歌单和编排。2024年那2场虽然经典，但毕竟是在 9.29 赫兹的框架里，曲目和互动更多是微调。很多连看2场的朋友可能会觉得第2天少了一点开盲盒的惊喜，但2026年这3天完全不一样了。这次采用了完全独立的主题篇章编排，3天3个不同的梦境，结合不同的舞台装置和互动设计，哪怕你真的有精力连看3晚，也不会觉得重复。每一天，周深都在给你讲一个不同的故事。这种差异化设计其实是对歌手体力和脑力的巨大考验，但也恰恰说明了他们对舞台的敬畏和对歌迷的诚意。而且，大家最期待的城市限定曲肯定少不了。2024年，他在鸟巢唱《北京欢迎你》的时候，那种全场大合唱的感动，到现在还让人起鸡皮疙瘩。2026年，3天各自不同的限定曲目，甚至可能会有一场专门的中秋专场限定歌单。你想想，在中秋的夜晚，听着他唱那些关于月亮、关于思念、关于团圆的歌，那种独特性和收藏价值是任何常规场次都比不了的。每一场都是绝版，每一场都值得被珍藏。这就不得不提到这次最绝的一个安排，也就是时间和氛围的巧妙结合了。2026年的9月25日到27日，正好覆盖了中秋佳节的3天小长假。
这个档期选的真的是太懂歌迷了。以前看演唱会，外地朋友最头疼的就是请假。为了看一场演出，要扣工资，要看老板脸色，成本太高。但这次是中秋连休3天，大家完全可以利用假期，不用请假，直接买3天的票，把看演唱会和过节完美结合起来。这种时间上的便利，大大降低了跨城观演的门槛，更重要的是氛围。老舍先生说过，北平之秋就是人间的天堂。9月底的北京，秋高气爽，天特别高，风很轻，空气里有一种清透的味道。几万个人坐在鸟巢里，抬头是中秋的圆月，耳边是周深干净透彻的歌声。场馆的夜场灯光和天上的月光交织在一起，那种浪漫是任何高科技特效都模拟不出来的。这是独属于中国人的浪漫，也是周深在这个特殊的节日里送给大家的一份充满仪式感的礼物。在那个夜晚，音乐、月光、秋风和身边的人会融合成一种极其温柔又强大的力量，让你觉得人间真的很值得。当然，能撑起这样一场盛大聚会的，离不开它在市场和规模上的绝对实力。从2024年的2场到2026年的鸟巢3连开，这不仅仅是场次数量的增加，更是从业界标杆到天花板的跨越。要知道，鸟巢首次为个人演唱会解锁单轮3日连开模式，这在业内是破天荒的。这彻底证明了周深那段曾领先的票房号召力，以及观众对他毫无保留的信任。数据是不会骗人的。2026年巡演广州站，16万张票3秒售罄，场均观众超过4.5万人。截至今年6月，他个人巡演的累计观演人数已经突破了270万人次。270万，这是一个什么概念？这意味着有270万个真实的个体，在那些夜晚选择了用他的声音来陪伴自己。这些数字背后不是冷冰冰的商业逻辑，而是一次次被治愈、被感动的真实瞬间。不过，人红了，烦恼也就多了。票这么难抢，黄牛自然也就盯上了。所以这次实名限购和人脸识别入场的规则进一步升级。说实话，作为歌迷，虽然抢票的难度增加了，但大家心里其实是支持的。因为我们希望，当灯光亮起，坐在我们身边的都是和自己一样真心热爱周深、热爱音乐的人。大家一起挥舞荧光棒，一起大合唱，而不是让那些倒卖门票的黄牛破坏了这份纯粹。这种保障措施其实是对普通歌迷权益最大程度的保护，也是周深团队在努力维护的一个公平、温暖的观演环境。最后，我想聊聊周深自己，这也是我觉得这次3连开最让人感慨的地方。还记得2024年，他第一次站在鸟巢的中央，拿着麦克风，眼眶微红地说做梦都不敢梦见。那时候的他，面对这个巨大的体育场，眼里闪烁着的是敬畏、感激，还有一种终于圆梦的不可思议。他像是一个小心翼翼走进童话城堡的孩子，生怕弄坏了里面的一草一木。但到了2026年，一切都不一样了。这2年里，他走过了全球4大洲，在6个国家完成了多轮巡演，连续2年开启体育场级别的巡演。他见过了更大的世界，听过了不同语言的欢呼，也经历了各种大型场馆的考验。他积累了足够丰富的经验，舞台表现力和现场把控力都已经达到了一个全新的境界。当他再次回到鸟巢，他的心态已经完成了蜕变。他不再是那个仰望星空的追梦少年，而是一个从容不迫的主场掌控者。他会在舞台上更加游刃有余，更懂得如何调动几万人的情绪，更享受这个属于他的舞台。这种成长不是用言语能轻易概括的，它是岁月、经历、汗水和无数次登台，一点点打磨出来的底气。当你看到他在舞台上自信的走动，轻松的和大家开玩笑，游刃有余地处理每一个高音和弱声时，你会由衷的为他感到骄傲。其实，写到这里，我心里已经充满了期待。2026年的9月，北京的秋天会很美，鸟巢的灯光会很亮，而周深的声音一定会像往常一样，温柔地包裹住我们。从旗舰到顶配，从微调到全新，从普通周末到中秋佳节，从梦想初起到主场掌控。这不仅仅是一场演唱会的升级，更是一个歌手和他的歌迷在时间的长河里共同写下的一段关于陪伴和成长的浪漫故事。到时候，不管你是从内场还是山顶，不管你是一个人还是和爱人朋友一起，希望我们都能在周深的歌声里找到那份属于自己的感动。9月25日到27日，鸟巢见。让我们一起去赴这场中秋的约，去见证那个在舞台上闪闪发光的周深，也去见证那个在音乐里一直陪伴着我们的最好的他。